现在您看到的这个地方叫叶田古宅景区，位于海南省陵水县东线高速鄞州出口处，距三亚20多公里，占地面积有上百亩，以著名的蜈支洲岛、南湾猴岛等风景区隔海相望，交影生辉，是海南省新兴的展示苗家文化的风情窗口。这里四季如春，气候宜人，叶树成荫，颇为自然的人文景观与浓厚的民族风情融为一体，蔚为壮观。景区现已建成古老文化，奇特风情，椰风飘香，小锤叮当五大游览区和一台欢乐苗家歌舞演出。景区以独特的角色全方位地展示海南苗家原生态的生活场景，满足海内外的游客了解海南奇特的民族文化的爱好。